明明好天气，旗津靠海地区路边却出现积水，原年度大潮来袭，20号到24号都是涨潮期。今仔有涨啊，地了啊，涨啊无？太欢乐未啊？未啦，整个涨起要到内底，旧年，旧年今仔规景拢淹面的。你做迄个岸啊，即下做迄个岸，地景有差啦，啊，而且较袂涨啊。哦。海平面上升，连岸边的围篱也因为海水退潮后倾倒。虽然周日淹水情况很快排除，但接下两天仍是涨潮期，民众不敢大意，提早做好措施，门口摆满沙包，就怕水像去年一样淹进家里。啊，去年从前面淹到后面，今天早上淹到那个1/3的轮胎。这有淹足悬无？无淹啊，要搞呀？哦，上悬头淹到底。同样每逢年度大潮就淹水的还有屏东东港低洼地区，地板湿漉漉的，也出现路面些微积水，但因为天文大潮年年都有，当地已做好预防措施，积水没有造成太多影响。淹的话呢，还会比今天呢、再稍微再增高1-2公分、但是接下来因为台风、台风在接近中，西风比较偏西风，也会让这个海水呢比较涨得比较高一点。但现在凯米台风逼近台湾，就担心后续影响大潮，造成海水倒灌，提醒沿海民众做好预防措施，才不会造成财产损失。民视侯明生、陈佩欣高雄屏东报道。